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可乐。支气管炎就是有炎症，一般分为细菌感染和病毒感染。很多时候因为空气和粉尘的刺激，或是冷热交替等突然的刺激引起气管的痉挛，而引起支气管炎。首先，饮食上需要注意几点：一是饮食以清淡为主，多吃新鲜绿色蔬菜，可以祛痰去火。2. 忌海腥油腻的食物，避免助火生痰。3. 不吃刺激性食物，辛辣食物只会刺激呼吸道，使症状加重。菜肴调味也不宜过咸、过甜，冷热要适度。调理支气管问题，推荐一个小妙招：银耳芥梗茶。银耳、芥梗、料、甘草、山药、莲子多种材料配合在一起，对调理呼吸系统疾病有很好的作用。多种搭配相互相强，会比单单泡一种好很多。坚持一段时间就能减轻支气管炎的症状，不仅滋润喉咙，还能改善肺部。平时多吃一些黑枸杞，也能起到清肺热、镇咳消炎的效果。早饭是一天中最重要的一餐，很多人都不吃或乱吃，特别是上班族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早上不该吃的3种东西，一定要给身边不好好吃早餐的人看看。1. 早上不该空腹吃菠萝。菠萝里含有强酵素，空腹吃会伤胃，其营养成分必须在吃完饭后才能更好的被吸收，而饭后吃菠萝还能帮助消化。2. 早上不能喝冰凉的水。人在早上起床后，胃还是一个脆弱的状态。如果突然喝大量冰凉的水，这种温差会强烈的刺激肠胃，导致突发性的挛缩。唤醒胃最好的方式就是喝一杯大概200毫升的温水。如果本身有胃寒的情况，可以喝一杯红枣生姜水会更好。3. 早上不要空腹吃香蕉。香蕉中含有助眠的钾，还含有大量的镁元素，若空腹食用会使血液中的含镁量升高，而镁是影响心脏功能的敏感元素之一。早上空腹吃香蕉还会导致胃酸，平时可以喝一些陈皮茶，养胃效果很不错哟。离春节越来越近，年味氛围越来越重，每逢佳节胖3斤，谁不希望回家的时候别人对你说：“哎呀，你的气色真好啊”，而不是对你说：“你怎么又胖了”。作为上班族，每天工作忙忙碌碌，生活基本都被占据了，就餐也是随随便便，那么怎么能吃出健康呢？现在有一种网红食品叫做藜麦，无论从哪个方向讲，营养价值都非常的不错。藜麦拥有很强的饱腹感，很好的能帮助我们提高免疫力，高纤维还有抗癌的功效。藜麦是完全蛋白全营养食品，低脂、低糖、低淀粉，不会出现体内累积过多的热量导致的肥胖，而且藜麦的营养均衡，每餐饭添加少量的藜麦就能保证健康和营养。可以多喝一些藜麦红豆粥，喝出白皙美肌，红润气色，还营养健康。平时早起喝一杯柠檬蜂蜜水，可排出身体多余脂肪。晚上睡觉的时候，肺部需要在夜间进行排毒，咳嗽可以清理自己的咽喉、支气管的异物，也是身体排毒的方式。而凌晨3到5点则是身体和肺部最佳的排毒时间，所以很多人都是这个时候咳嗽最为严重。睡前的饮食不当，很容易导致身体肺火旺盛，特别是晚上睡觉前，如果过量的进食，很有可能会导致身体肠胃得不到休息，而出现积食性的咳嗽。还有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很多人都习惯紧闭门窗，室内空气比较浑浊，氧气含量比较少，废弃物比较多。特征是连续1个月持续反复的咳嗽。咳嗽和身体肺部有着一定的关系，吃清淡点，保持自身口腔及鼻腔的清洁卫生。平时可以食用一些黑枸杞，也可以止咳哟。很多女性朋友进入45岁以后就开始步入更年期，脸上的皱纹越来越多。在这个时候，由于女性体内激素水平在不断的变化，体质也会发生改变，所以这个期间多吃一些碱性食物来调理身体是很重要的。葡萄干，女性平时多吃一把，能够很好的调节体内的酸碱平衡。葡萄干中也含有大量的维生素，抗氧化效果也不错。经常吃点可以有效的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其破坏皮肤、美容润肤，防止衰老。燕麦，燕麦可以改善血液循环，缓解生活工作带来的压力。燕麦中含有大量的抗氧化物质，这些物质都可以有效的清除自由基，减少自由基对皮肤细胞的伤害，减少皱纹的出现，淡化色斑。柠檬，这
里面含有很多的维生素，可以帮助淡化细纹，还有超级好的美白的效果。每天喝一杯柠檬蜂蜜水，效果非常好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